听着，各位指挥官，我们这里遭遇了严重的感染，这些怪物一到夜里就非常危险，但是一见到阳光就会。即将来临，如果我是你的话，到晚上的指挥官们，防守感染点。小心那些恶魔怪，他们会把你的部队拖过去。研究完毕。今天需要摧毁足够多的建筑，才能减少。我在我的扫描器上发现了。好像我们可以在这一区域上。快没时间了，别忘了我们的经验。升级完毕。正在发送更多的建筑工具。打起精神，指挥官们，慢慢着。升级完毕，升级完毕。不要再往前浪了，如果我们的基地被感染体。
会派他的部队支援感染你，所以要在晚上守住各位指挥官。激励敌境在眼前，激励遭到攻击，我们开始干活吧，指挥官们，今天必须要烧掉足够数量的。你的战士正在与敌人交战，抓紧白天的时间，指挥官们。正在发送更多的建筑作品，我们已经完成一半了，指挥官们，继续努力。你的战士正在与敌人。但是我不建议这么做，指挥官们。好奇怪，那种东西不怕阳光？
你的战士正在与敌人交战，机密遭到攻击。你的战士正在与敌人交战。为什么要在晚上这么做，各位指挥官？不会吧 ，Amo 也想这么做？遭到攻击。今天烧掉的建筑，你的战士正在与敌人交战。好像我们可以在这里去敌人交战。战士正在与敌人交战，绝大部分感染物都被我们烧掉了，该位置。你的战士，我之前听说感染很可怕，那是这样。这才是最适合项目。